遮天68集，叶凡的逃亡到村寨，发现了紫山惊天秘密。上集最后，叶凡和屠天离开战场之时，遇到瑶光长老围剿，陶罐在屠天的催动下，即便是瑶光圣地的龙纹鼎仿制品，也无法抵挡其锋芒，最终在陶罐的吞噬下粉碎。屠天手中的土陶罐虽然外表朴素，却是一件真正的极道武器。它是由古代大帝以自己的血肉和元神铸成，吞噬天地，无物不收。这场战斗的激烈程度让叶凡感到震撼，极道武器的力量让他意识到自己与这些强者之间的巨大差距。他知道，在这样的战斗中，自己的力量微不足道，只能选择逃离。随着荒古世家江家的加入，战局变得更加复杂。江家的铁骑和大人物们的到来，为瑶光圣的带来了一线生机，也让屠天等人的计划受挫。叶凡趁机逃离了战场，他知道自己必须找到一个安全的地方，提升自己的实力。在逃离的过程中，叶凡不断思考未来的打算。他需要道宫秘境的修行法门，这是他来北域的最大目的。然而，获取这样的法门并不容易，甚至可能会引发灾难性的后果。他想到了绑架瑶池仙子，索要玄法，但这样的行为无疑会招致瑶池的报复。叶凡决定，他需要做好两种准备，一种是通过自己的努力提升实力，接近瑶池仙子，获取心法；另一种则是做好成为魔王的准备，直接抢夺瑶池的心法。无论哪种方式，他都必须拥有足够的实力。经过20天的奔行，叶凡终于找到了一个适合修行的地方。他凿开一座石山，开辟出一个洞府，开始在里面修行。他祭出玉净瓶，将收集到的元块取出。叶凡的修行开始了。他知道，彼岸境界是一个蜕变的境界，需要经历9生9死的考验。虽然他无法与上古大能相比，但他依然决心通过自己的努力达到更高的境界。在洞府中，叶凡的轮海呈现出各种奇异景象，青莲颤动，金海滔滔，碧空交织雷电。他的蜕变开始了，灵气氤氲，洞府内充满了神秘的力量。叶凡明白，这将是一个漫长的过程，但他已经做好了准备，决心不断提升自己的实力，直到有一天能够与那些强者一较高下。叶凡在洞府中的修行，经历了一次又一次的蜕变，每一次蜕变都让他的体质得到显著的提升。彼岸境界的修行，对他来说既是挑战，也是机遇。他的9次蜕变，每一次都伴随着巨大的痛苦和消耗，但也带来了显著的力量增长。在经历了6次蜕变后，叶凡将所有的元都消耗尽了。他意识到自己需要更多的元来完成剩余的蜕变，只是元的获取并不容易，尤其是在北域这样贫瘠的地方，他不得不亲自动手寻找元脉，但收获甚微。就在这时，叶凡遇到了张五爷和他的村民们，他们正面临着被流寇陈大胡子威胁的困境，急需元来换取全村的安全。张五爷虽然能够看出石山中有元，但苦于没有足够的力量开采。叶凡的出现对他们来说无疑是一线生机。叶凡决定帮助这些村民，一方面是出于同情，另一方面也是因为他看到了获取元的机会。流寇们手中一定有元，他可以通过对抗这些流寇来获取元，从而继续他的修行。叶凡没想到张五爷是一位在当地小有名气的寻元师，向叶凡展示了寻元的复杂性，不仅仅是观察山川地貌，还要明晓地下暗脉的走势，甚至需要与天上的星斗相对应。这让叶凡感到震惊，他从未想过寻元竟是一门如此深奥的学问。张五爷谦虚地表示，自己所学只是皮毛，而他的祖上曾是传说中的元天师。元天师不仅能寻到元之龙脉，甚至能定住绝世神元，防止其逃走。这让叶凡更加惊讶，他意识到元天师的能力远超他的想象。据张五爷所说，神元并非无生命，而是封在其中的生物仍具有生命。这些生物极其强横，即便是现代的强大修士也难以匹敌。张五爷的祖上曾亲眼目睹一个古人从绝世神元中走出，一声凄厉的嚎叫便是山岭崩塌。这让叶凡对北域的神秘和古老生物充满了敬畏。叶凡好奇地询问张五爷的祖上对这些古生物的了解，但张五爷表示所知有限。他提到，这些生物在北域被视为禁忌，不应轻易提及，以免引发不祥之事。元天师的称号在北域的历史上极为罕见，如今已无人能继承这一荣耀。瑶池圣地曾邀请张五爷的祖上做客，这进一步证明了元天师的非凡地位。叶凡震惊于元天师的影响力，他开始怀疑元天师是否凡人。张五爷却透露，元天师对元之秘了解太多，往往会遭遇不祥之事，这似乎是他们家族的一种宿命。叶凡对张五爷的祖上充满了敬意，同时也对北域的神秘和元天师的能力感到好奇。叶凡与张五爷并骑而行，向他请教关于元的种种秘辛。张五爷告诉叶凡，随着元天书的遗失，许多寻元秘法也随之失传，这让张五爷感到无比遗憾。叶凡也对这部奇书充满了向往，他知道一旦掌握这些秘法，必将成为圣地的座上宾，拥有难以估量的价值。在前往村寨的路上，叶凡和张五爷等人遭遇了流寇的袭击。这些流寇骑着龙鳞马，横行霸道，光天化日之下便要杀人越货。
面对这些流寇，叶凡展现出了他的实力，轻松制服了他们，并从他们口中得知了附近流寇团伙的情况。张五爷的村寨位于一片方圆10几里的绿洲中，周围是无尽的荒漠。村民们生活简朴而彪悍，面对外来的威胁，他们总是握着尖刀，随时准备战斗。当张五爷等人带着叶凡回到村寨时，村民们的脸上露出了忧虑与无奈。他们面临着陈大胡子的威胁，如果不能交上足够的援，整个村寨都将面临灭顶之灾。叶凡在村寨中住下，当晚，张五爷等人热情地招待他，烤羊、喝酒，尽情享受着难得的放松时刻。在席间，叶凡向张五爷请教了几个地名，询问在何方位。张五爷让人拿来牛皮地图，一一指给他看，这些都是他从几名流寇口中得知的据点。夜幕降临，叶凡决定采取行动，他接连奔袭3处流寇据点，希望能够获取更多的援。然而，结果却让他大失所望，每处贼窝都不过10几人而已，3个地方总共才寻到2斤多的援，这远远不够他的需求。他意识到需要找到一个更大的目标。北域的乱与血腥让叶凡进一步了解到这片土地的复杂与危险。这里无法无天，只要有实力就可以在一方当土皇帝。叶凡觉得这很适合他，不必为援而愁。他决定在这里寻找更多的援，以提升自己的实力。在这片石寨中，叶凡看到了一座孤零零的大山，高达数千米，没有泥土，没有植被，完全是一座石山。北域的清晨，阳光洒落在巨大的石山上，带来一丝温暖，却无法驱散其沉凝的气息。叶凡在石屋中走出，目睹了张五爷对着朝霞中的大山虔诚叩拜的一幕，这让他感到好奇而不解。张五爷每日的这一习惯似乎隐藏着某种深意。二愣子简单的解释并未能解开叶凡心中的疑惑，反而增添了几分神秘色彩。叶凡决定亲自探查这座大山，看看它究竟隐藏着怎样的秘密。吃过早饭后，叶凡亲身前往那座大山。山体通体呈紫褐色，坚硬如铁，高达4000米，陡峭异常。叶凡发现山体上布满了刀痕剑孔，这些痕迹几乎与山体融为一体，唯有仔细观察才能辨认出来。他尝试在石壁上划了一指，发现岩石的坚硬程度堪比金铁。随着叶凡缓缓腾空而上，他发现山体上不仅有刀痕，还有掌印与指洞，这些痕迹都已近乎风化，显示出岁月的侵蚀。叶凡推测，这些痕迹很可能是荒古前留下的。到达山顶后，叶凡眺望远方，发现9道山岭在地平线上若隐若现，而这座紫山似乎处于中心位置。尽管叶凡对山川地貌并无太多研究，但他还是决定在山顶进行进一步的探索。他祭出经书，劈斩山顶，尽管紫山坚硬，但最终还是被切开，露出一个大坑。然而，叶凡并未在山顶发现任何异常，这并非包裹员的食材，按理来说不应出援。最终，他无功而返，回到了石寨。第二天，叶凡再次目睹了张五爷的叩拜仪式。在吃早饭时，他忍不住询问张五爷关于大山的秘密。张五爷神色凝重，告诉叶凡那是一处不祥之地，劝他不要接近。叶凡的好奇心被进一步激发，他继续追问，但张五爷并未透露更多信息。叶凡并未放弃，他找来二愣子和王叔，试图从他们那里得到更多线索。王叔提到，张五爷曾在醉酒时痛哭，称那座山与古代的大地有关。这一信息让叶凡震惊，他意识到这座山可能与东荒历史上的某位伟大人物有着不解之缘。东荒历史上的大帝屈指可数，每一位都是震古烁今的存在，他们的成就几乎无人能及。这些大帝不仅在修行上达到了巅峰，还留下了几件恐怖的极道武器，这些武器的威力足以震慑天下。叶凡的心中充满了激动和好奇，他几乎可以确定这座紫山与古代大帝有着某种联系，这种联系可能隐藏着巨大的秘密，甚至可能关系到某种强大的力量或是珍贵的资源。叶凡决定，他必须进一步探索这座山，揭开它的秘密。